大意了，没有闪。船名宝龙，船长169.99米，船宽27米。2012年由日本中西船厂建造。这航次准备来靠松下码头装载水泥桩，运往南美洲。兄弟们，当北风开始嘶吼，浪头像灰黑的巨兽扑向防波堤，我们就知道松下港的魔鬼季节又来了。这里的冬天风力常在7级以上，涌浪高度超过3米是家常便饭。断缆事件在这里已不是新闻，而是冬季常态。每一次靠港都像是一场断海的拔河比赛，而缆绳就是那根随时可能断裂的绳索。今天我们就一起来会会这个水手的噩梦——钓鱼佬的空军基地松下码头。哎，好，下午好，那个把梯子收起来哈。收起来，左前靠。左前靠。对。然后那个左靠。船长，下午好。现在什么车呀？270。好的。好。福特交管，宝龙。198等一下，稍等一下，宝龙讲。交管，宝龙在松下引岸站上引水，向你报告。交管知道上引水不要求。谢谢交管，再会。现在slow是吗？哈佛黑。273。船长，我们等一下左前靠，然后2条拖轮到缆线上。拖轮缆。对。上码头还有多久？在前面准备。稍等一会，不用那么早。第一次来这个码头是吧？第一次。那你这个运气不太好，今天7、8级的风，码头边涌浪非常大，缆绳多备几根，可能会断了。对，好。我们是1号过来哦。1、2之间。这个反正一般4+2还是4+2。4+2，对。可以两边备在那边。然后这边不断缆的诀窍是你缆绳不要收太紧，就让它船它上下的波动，让它自己摇。在日本，山口北海道那边，它也是的，你收太紧要断，收太紧它就会断掉。然后你要调节那个缆绳松紧程度，不然很容易断了。开缆绳等一下带右船头，然后拖9带右船尾啊。好的，拖2开。好，右船尾。船长，我们前后准备哈，前后准备。对，拖轮过来，准备带了。宝龙引水，码头下。码头，请说。你好，那个你现在左靠是吧？左靠，对的，帮我放下直播器。好的，船尾到驾驶台多少米？船尾到驾驶台24米。是啊，好的，谢谢。右舵20。右舵20。右满舵。右满舵。哈佛黑。右。好。23我再转线了哈，你注意一下啊。右舵10。右舵10。好的，小9跟车。回头右。好。在这里作业的拖轮也是很不容易，船越小，受到涌浪的影响越大。我坐拖轮出去都摇得晕头转向，而他们是天天在这里作业。船长，你等一下可以看一下这条船是怎么带缆的，你看，松一点就是不要收太紧，然后它离码头泊位中间有一个缝隙，让船可以上下颠簸。23到位，静一。加23吗？对，23静一哈。小9正横微进。小9正横微进。对的。23微进就好。23微进。小9停车。小9停车。23停车。That's last done。小9后退准备哈。小9后退准备。小9后退准备。
Slow stone。19到位。好的，稍等。That's slow stone。OK。23也正横准备带力哈。23正横准备带力。 Stop engine。小9带力。小9带力。OK。23带力。23带力。小9停。小9停车。23到位，未进。到位未进。小9到位，进1。小9进1。23进2。23进2。转转那个位置好了，倒缆松转器吧。我的交管宝龙。宝龙交。交管宝龙靠左松下2泊，向你报告。好的，谢谢交管，再会。船长，那我就先下气了啊。先给你带好，就把头人解掉了，就没事了啊。谢谢。这边不好干，就是这样。走。